听着老师的三里之外翻起来评测，把题中间记成我窗子开，这次你不能不走，我不会分开手。如果时间我不能跨越，能相爱，也能成全与爱，红尘各绽放似刀，终于落俗家。听着老师的三里之外翻起来评测，把题中间记成我窗子开，这次你不
姐妹们，冲冲冲！好了 ，Goodbye。Hello， 各位老 baby 们，中午好呀！我们今天来玩双份的小组的巴伐利亚奶油羹。有请我们的1号选手，大份的巴伐利亚。它的味道没闻出来什么味儿，反正特别好闻。现在是2号选手，我感觉这个牛奶味儿比较重。双份嘛，混合起来玩就比较爽。现在是有一点软质的状态，感觉加了液体胶，戳上挺好听的。现在是加硬之后的，就比较厚实，吸收质，还蛮好玩的。